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Sandy， 欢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今日就想分享一下我喺韩国学到嘅烤鸡蛋食谱。唔知道大家有冇去过韩国嘅汗蒸馆食过里面卖嘅烤鸡蛋？我一开始食嘅时候，仲以为系好似香港嘅茶叶蛋咁样用酱料去整过嘅。结果后嚟我去查嗰个食谱嘅时候，先至发现佢系乜嘢材料都唔需要，只需要鸡蛋同埋电饭煲就可以做到出嚟。我同朋友讲嘅时候咧，佢哋都系吓好惊讶咁样咯，因为佢哋同我一样都系以为佢系用酱料去煮。整出嚟嘅太香太 Q 蛋太好食，学识咗做呢一个烤鸡蛋之后咧，我几乎系每日朝头早都一定会拍两粒先至开始我一日嘅。好，咁今日我哋就一齐睇下点样去做呢一个烤鸡蛋啦。去片，准备鸡蛋，轻轻将鸡蛋放好，洗干净鸡蛋嘅表面。然后再浸在温热的水里面，煎一块棉布保护电饭煲底，在上面放上蒸格，这样的 setting 就搞定了。放鸡蛋，鸡蛋要浸到或者放到室温才不会那么容易爆开的。准备加水，水位不要掂到鸡蛋那就 OK 了。我会开蒸煮模式，然后教90分钟。如果一般电饭煲的话，用普通煮饭功能都可以的。第一轮搞定，再次放水，水位不要高过鸡蛋就 OK 了。一样蒸煮模式，重复多一次90分钟。一样啦，如果一般饭煲的话，煮饭功能就 OK 了。第二轮搞定，之后有些鸡蛋继续在这里保温，焖6-9个钟头。咁俾大家睇下第一轮完成嘅鸡蛋系点嘅样先。鸡蛋带微微嘅咖啡色，里面嘅色就系咁样嘅。然之后俾大家睇下第二轮完成嘅鸡蛋系点嘅样先，非常均匀深色咗嘅咖啡色，表面睇落系 Q 弹有弹性啲。食落比起第一轮更加入味啦，少咗原本水煮蛋嗰阵腥味。之后再睇下完成咗第二轮，再用保温功能炆咗9钟头嘅鸡蛋，深深嘅咖啡色，食落去直头同茶叶蛋一样咁香啊！之后啲鸡蛋摆到室温咧，就可以放入雪柜慢慢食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烤鸡蛋比起水煮蛋咧，可以放耐好多嘅，但系咧都建议一个礼拜之内尽快咁样食晒佢。我系每一次咧都会大量咁样做一批之后放喺雪柜慢慢食，早餐或者口痕嘅时候食，方便又健康啊。咁希望你哋想做嘅话，都可以做出 Q 蛋好食嘅烤鸡蛋啦。如果中意呢条片嘅话，记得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如果有咩想话俾我听嘅话，欢迎留言分享俾我听。仲未订阅嘅话咧，就记得订阅同埋揿埋隔篱嗰个小钟。咁我哋好快再见。拜拜。